这是一个关于东升西降、美梦破碎的故事。仅仅48小时，一个号称要颠覆全球 AI 格局的中国团队，就从 AI 界的特斯拉沦为科技界的汉芯。这出闹剧不仅让华尔街损失2万亿美元，更让中国科技创新的遮羞布被彻底撕下。让我们看看这出荒诞剧是如何上演的。一个藏身杭州写字楼的4人小团队，突然宣称用区557万美元就能打败烧掉100亿美元的 OpenAI。这个名为 DeepSeek 的团队甚至狂言自己的技术已经超越了谷歌和微软。一时间，他们成了中国媒体眼中的科技救世主。他们的创始人梁文峰被捧为 AI 界的民族英雄。然而，这场狂欢仅持续了48小时。当 OpenAI 和微软开始调查时，真相很快浮出水面。DeepSeek 不过是又一个山寨大师。金融时报的调查显示，这家号称能在 AI 领域弯道超车的公司，其实是通过非法窃取 OpenAI 的数据来训练自己的模型。路透社更是爆料 ，DeepSeek 的回答准确率仅有17%，远低于业界平均水平。最讽刺的是，就在中国媒体疯狂吹捧 DeepSeek 之际，公司连最基本的服务器防护都做不好。据 With Research 披露 ，DeepSeek 超过100万条敏感数据被曝光在开放网络中，包括用户聊天记录和个人信息。一个连数据安全都保护不了的公司，居然好意思说要挑战 OpenAI。更令人啼笑皆非的是公司的股权结构。记者调查发现 ，DeepSeek 背后是一个复杂的套娃结构，上有3层壳公司宁波成恩、宁波成普、宁波成信柔兆，下有一个北京深度求索。梁文峰在这个迷宫般的结构中占股 83.37%。这种刻意复杂化的架构，不禁让人联想到某些著名的金融诈骗案例。而那个号称只花了557万美元就能开发出顶级 AI 模型的神话，也被证实是弥天大禅。据美国 Scale AI 执行长汪涛透露 ，DeepSeek 实际拥有近5万块英伟达 H100 芯片，以每块4万美元计算，光硬件投入就高达20亿美元。这个数字比他们公开宣称的成本足足高出360倍。这一切让人不禁想起20年前的汉芯骗局。当年那个号称能够对标 Intel 的团队，最后被揭露不过是把国外芯片磨掉标识，重新打磨而已。20年过去了，中国的科技跃进剧本居然一点没变，面子工程、数据造假、技术窃取，一个都不少。这场闹剧的水有多深，让我们扒开迷雾一探究竟。华尔街大包比尔·阿克曼一语道破了 DeepSeek 背后的金融阴谋。他在 X 平台直接质问 DeepSeek 的对冲基金附属公司是否通过做空英伟达获取暴利。这场看似天真的技术宣传，实际是一场精心策划的市场操纵。确实，数据显示，因为 DeepSeek 的突破性消息，英伟达股价从147美元暴跌至117美元，市值蒸发近6000亿美元，创下美股史上最大单日市值蒸发纪录。而梁文峰掌控的换方量化恰好在这个时间点大举做空科技股。这一切真的只是巧合吗？更令人玩味的是梁文峰的另一重身份——换方量化的创始人。这家号称量化投资黑马的公司，在2021年底就曾爆出丑闻，旗下100多款产品业绩暴跌超 10%， 造成投资者大量损失。有业内人士揭露，梁文峰主要是利用 A 股散户占比高约 60% 的特点，玩一场精心设计的收割韭菜游戏。而 DeepSeek 的技术来源更是一个令人细思极恐的问题。微软安全团队的调查显示，在2024年年底，有大量 OpenAI 的数据通过开发者账户被泄露，这个账户与 DeepSeek 关系匪浅。一位日本用户的测试更是直接戳穿了真相
当他要求 DeepSeek 写一篇特定内容时，系统竟然弹出违反 OpenAI 政策的提示，这不就是在明晃晃地告诉大家，你在用 OpenAI 的系统吗？最具讽刺意味的是，就在舆论风向急转直下时，中国高层却还在沾沾自喜。1月20日，中国二老板甚至专门召开座谈会，将梁文峰奉为座上宾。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知情人士透露，这是一场精心准备的政治献礼。在经济全面下滑的背景下，他们急需一个科技腾飞的样板，哪怕是虚假的。可惜好景不长，当意大利开始下架 DeepSeek 的应用，当苹果和谷歌将其移除商店，当美国国会议员呼吁调查其背后的违规行为时，中国的如意算盘落了空。更要命的是，美国 Scale AI 执行长直接曝光 DeepSeek 实际拥有近5万颗英伟达 H100 芯片，总价值超过20亿美元。这个数字不仅戳破了他们低成本突破的谎言，更引发了美国政府对芯片出口管制的警惕。一位资深科技投资人一针见血地指出， DeepSeek 这场戏码其实有3重意图：在金融市场上通过做空收割利润，在技术领域通过窃取数据假装突破，在政治层面为中国提供东升西降的样板。可惜玩得太过火，现在搞不好要野火烧身了。现在这场闹剧正在引发连锁反应。就在 DeepSeek 神话破灭的同时，美国国会突然发难，众议院对中国特别委员会主席莫勒纳尔和民主党议员克里希纳莫蒂联名致信白宫，要求全面审查对华 AI 芯片出口。一场更大规模的科技封锁正在酝酿。这不仅仅是一个公司的信誉破产，而是整个中国科技创新体系的信任危机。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硅谷投资人如此评价。从数据看，这个判断一点不夸张。DeepSeek 事件后，中国 AI 相关企业的估值在1周内蒸发了超过5000亿人民币，多家科技企业的海外融资谈判被迫终止。更令中国科技圈尴尬的是，就在风暴最猛烈的时候，阿里巴巴突然跳出来宣布研发出一款性能超越 DeepSeek 的大模型。这种拆台行为让人不禁想起一句老话：一个倒下了，总有人想着捡便宜。但在国际投资者眼中，这种内部互撕只会进一步降低中国科技企业的公信力。美国总统的 AI 顾问萨克斯更是直言不讳，DeepSeek 事件证明，中国所谓的科技突破，要么是抄袭，要么是偷窃，要么是造假。他提供的数据令人震惊，过去5年，美国发现的重大技术窃取案件中，超过70%与中国企业有关。而在国内，这场闹剧也让科技自主创新的口号变得苍白无力。一位知名科技博主统计，从2000年的汉芯，到2015年的量子通信，再到2020年的5G 革命，中国科技界的每一次弯道超车，最后都变成了笑话。更讽刺的是，每一次造假的手法都如出一辙，夸大投入产出比，隐瞒真实成本，抄袭国外技术。与此同时， DeepSeek 背后的利益链条正在被一层层扒开。据知情人士透露，其5万块 H100 芯片中，相当一部分是通过东南亚中间商以高于市价3倍的价格购入。这不仅暴露了中国企业为绕过美国出口管制不惜重金的窘境，更引发了对资金来源的质疑。一位华尔街分析师指出，如此庞大的资金投入，没有国家队背景，根本不可能完成。现在，美国政府已经开始对 DeepSeek 启动多方位调查，司法部在调查其涉嫌的金融市场操纵， FBI 在追查其芯片采购渠道，商务部在评估是否将其列入实体清单，国会在推动收紧对华 AI 芯片出口管制。这不是一个公司的末日，而是整个中国科技创新体系的警钟，
一位资深科技评论家这样总结道：在一个连基本学术自由都没有的环境里，在一个动辄煽动民族主义情绪的氛围中，真正的创新永远只能是空中楼阁。如今，这场闹剧仍在继续，但结局似乎已经注定。正如一位网友所说，当你的创新只能靠造假和偷窃来实现时，失败就已经写在了开始。这或许就是中国科技界最大的悲哀，明明知道路是错的，却还要装作一切都对的样子狂奔。最后，不仅错过了真正创新的机会，还把仅存的国际信誉也输了个精光。